大家好，今天是2022年的7月1号，星期五，我们一起来继续聊聊菲律宾的事儿啊。昨天说了一下菲律宾升国籍的事儿，然后有朋友呢就私信问我说，他们夫妻两口呢，他们夫妻两口都是中国人，就准备在菲律宾把孩子生了。那生了以后呢，问我是不是直接能拿这个菲律宾国籍。我其实昨天明确的说过啊，是不可以的。就是你夫妻双方虽然是把孩子生在了菲律宾，但是因为你们两个人没有一个人是有菲律宾血统的，是不可以的啊。这个就是它是一个血统论的国家嘛。但是呢，你说没一点好处吗？也不是。孩子呢可以拿一张菲律宾的这个出生纸啊，这个肯定是真的，保真啊，没问题。然后呢，因为他出生在菲律宾，所以呢，他以后如果想入籍的话呢，他这个入籍条件呢会稍微放松一点。比如说这个在菲律宾的居住时间要求啊，就会从10年降到5年。当然了，里面还有一些其他的这个辅助项，比如说中小学啊，在菲律宾读的书啊，对吧？然后呢会这个菲律宾语啊、坦嘎喽什么的啊，然后呢你就可以缩短到5年啊，就是等你到成年的时候啊，你可以选择在菲律宾这边啊入他这个国籍。当然了，这里面有一个猫腻儿可以玩，是什么呢？就是说虽然你父母双方是中国人，但是你填出生纸的时候呢，如果你能找到合适的本地的菲律宾人，你也可以借他的名字啊。当然这个借是有代价的，你理解吧？啊，然后呢，就是狸猫换太子吧，就是这个在名字上啊。然后呢，反正就比如爸爸写的还是亲生爸爸的名字，但是母亲呢写的是菲律宾，你借来的这个女的这个名字啊，他也可以，对吧？那直接他可以入菲律宾籍。当然这是一个猫腻一个产业啊，这个我就只能给你点到为止这个事儿。另一个事儿呢，就是除了你孩子出生在菲律宾啊，这个入籍的这个时间缩短到5年，就是居住时间缩短到5年之外呢，比如说你在菲律宾的机要部门工作，像政府啊、什么自治市啊、省一级的工作的话呢，你的居住时间也可以缩短到5年，然后你申请入籍菲律宾。那么要不然呢，你就是在菲律宾呢有这个手里有一套创新的产业啊，说白了，你就能解决很多人吃饭的问题。那么他也可以把这居住时间呢从10年给你缩短到5年，去申请这个入籍菲律宾。另外呢，就是你在菲律宾做老师啊，当然是菲律宾得官方承认的啊，这个有教师资格的这个2年啊，然后你可以缩短5年的居住时间申请入籍菲律宾。那么入籍的条件呢，就是首先人家先检查你是不是满足条件，对吧？提交所有的文件，然后呢费用呢就是$50啊。当然了，就是如果你外国人入籍的话，这个费用呢就不止$50了。这$50指的是菲律宾血统的人啊，你如果没有，那这个钱呢你还是多准备点吧，对吧？啊，然后最后呢就是能有一个宣誓效忠的仪式，然后呢拿到你的这个菲律宾的这个身份文件啊，包括护照啊，包括这个护照。至于这个中间的审核流程有多长时间呢？看天呗，对吧？在菲律宾这事儿不就得看天吗？啊，基本就这样。那有朋友问我说，那你身边有没有说这个中国人后来拿到菲律宾护照的？昨天我仔细想了想，还真有一个啊，还真有一个。但是呢，我跟人不熟，所以没办法去给你们去套太多的事儿去啊。其实我知道他拿菲律宾护照这事儿也挺吃惊的，也是一个以前旅游业上的合作伙伴吧，在另外一个岛上，就有客人不来我这儿，如果来他那儿呢，就想去他那个岛呢，我就介绍给他。后来有一天，我为什么知道他有呢？他跟我说他要去趟中国，我说你为什么说叫去趟中国呀？他说因为我得办签证，我才知道他拿的是菲律宾护照。然后他说他其实父母是中国人，就刚才我之前说那事儿。但是后来呢，就是他生完了以后呢，就把他放在了这个菲律宾当地，把他挂在了菲律宾这个就是他们这个亲戚家里头啊，他们亲戚家里头是有这个菲律宾就是菲律宾国籍的，就是这么一个关系。后来他拿了菲律宾护照啊，所以呢，就是说这些东西吧，还是可以运作，但是呢，是有一定的成本的啊，就是还是有一定成本的啊。反正呢，你就记住，菲律宾不是一个移民国家啊，它在移民政策上没有那么开放。得，今儿呢就跟大家聊到这儿吧，明儿我们再继续扯淡菲律宾的事儿。